谢谢，谢谢。欢迎战神。我发现我不同的发型，我不同的发型就会被别人说长得像不同的谁谁谁。我不同的发型就会有不同的，就是长相像谁，撞脸很多人，我大众脸，我是大众脸啊。灯塔再给你几分暗算，你算尽了一切，算尽了一切，都还有一痕迹。那是无数光年外的星空在召唤，但你内心仅仅是波澜如如玉涛在拍岸深邃的海洋，宛如深渊等待你的女王。透过还没看到鱼儿在水里飞翔的星光，你开始搞不清、道不明、道不清自己人生的方向。就像那首歌的说到，此刻只想在海里荡。谢谢关注。明眸皓齿，此情此景，宛如纸画。当梦想和你转身告别的同时，泪滴犹如雨下之爱。兄弟藏着兄弟的手也快落下，什么时间停留在街上石板雪地崩裂的一刹那，世界崩塌毁灭的绝望与灾难后面临重生。尽管过程艰难到丧失只剩面对沙漠的黄昏，一个人的夜晚拿香烟跟身体做斗争，跨过清醒肉体的欲望，尽管眼前究竟权衡。 Goodbye 我的心， Goodbye 我的心， This is the last time You show your eyes bright。成败又想着去靠天，我有点好厌，爸妈讨厌，也想熬夜得到成仙。地下党被发现，如何逃脱主流的包围圈？这个行业的利益关系不过是狼狈为奸。浪花带走贝壳，带走沙滩，麻烦将我带走，带走我的骗子身边的圈子，因为我分不清人和狗。尽管做了努力，依然有人嘲笑了，说了否？当无数屠刀落下，斩不断千丝万缕的偶现实的包袱掀翻，理想是最好的仙丹，活得逍遥自在，放在浊世之中放纵天欢。也曾有人否定了我的全。不说我天方夜谭，而如今一世主力在无悲的山头，助力翩然，上一秒浑浑噩噩，下一秒寻求救赎。昨夜的踌躇满是今早和梦想又形同陌路，我愤怒了太多次，甚至早已感到麻木，但依然清楚梦想还是个孩童，需要我去照顾。
着四点半的书房，两片安眠药都没有用，留了一年长发低光，最后全靠我自己手动。都说熬夜通宵会脱发 ，baby 我没在怕，早饭喝完牛奶睡觉，生活得很轻松。桌上的台灯放出炽热的光，怕是前世投胎没喝孟婆的汤。别问近来怎样，这些都是客套话。看我脸上的假笑，像是被开过一枪。独居的豹子能够回到自己的山林，我却只能在漫长黑夜宇宙里盘行。吃剩的晚饭在曾有两个人的餐厅，后悔不能变成谱写神曲的但丁。不忘初衷，你是我爱的巅峰。玩家灯火没有一盏留给我，要是要比越挫越勇，肯定是。哎，我的头发不好看，我的头发，我发型搞不好，我觉得这个人有那个，就感觉有点奇怪。我感觉我有点强迫症，对自己的发型，对自己的发型多少有点强迫症。噔噔噔噔，对，头发，对头发有点强迫症。悄悄做个梦给你，又怕做梦梦到你。那猪猪男孩。睡到压到头发又痛到你，现在酒也还没醒，我不在你心之底，空空荡荡，如同还有一点泡沫玻璃瓶。小区的门牌号我能够记住你逃离的速度，三次记录着我在门口又吐了，表情变木讷。还记得你总要求我给你系鞋带，现在互相怎么还了这些人情债？答应的说过的都已经兑现，扒了皮抽了筋都历经蜕变。一个人要面对毫无征兆的胃病，想你打通电话，你问我先生贵姓。抱歉烟我一直抽，现在酒喝特别多，早饭午饭基本顿顿都会不小心错过，要抱歉的特别多，抱歉抱歉一直说，抱歉离开那晚都不争气，哭得特别凶。欢迎八三哥哦，谢谢宝们关注，大家可以给主播点点赞，点点赞，点点赞。我们刚开播啊，我今天自己没法发福袋，我自己只能拿小号给你们发那个红包，给我们发点红包，辛苦大家给我点点赞哦，辛苦大家给我点点赞哦。原来是我小号，对啊，是我小号啊！谢谢浪里的红包，谢谢浪里宝宝，谢谢白兰哥的进阶灯牌。主播也是为了这个直播事业，想尽了办法。费尽了心思啊，是有想把直播好好播下去的，就是打算的。18亿中华文。哎，早就不是18岁了，18岁已经过去了，咱不是18岁了，咱不是18岁了。假如我今年18岁，我应该在考场上的，明天还要参加一场考试。噔噔噔噔。要猜我的年纪啊，我没有你说的这个年纪那么大。在直播间问我的年纪没什么用，没什么用啊，我说年纪说的小了，你们觉得我这个女孩单纯好哄，甜言蜜语就能就是让我很开心。那我说的年纪大了，你没有觉得我懂得多？什么答案你们都会胡思乱想。
什么答案你们听到了都会有看法。我不喜欢回答这个问题，并不是我逃避年龄这个问题，而是说我这个年纪给你们听到之后你们会多想。年小也会多想，年大也会多想。我当然了，第一次见你我也才二十多，对我没有任何好处，对我来说没有任何好处。我们曾共有心跳，现在却又羞于依偎。我想过拯救世界，却没想过怎么帮你分担。我想过当个英雄，却没想过给你做饭刷碗。我想过我会天天环游世界，吃着美味的大餐。然而最实际的就是清晨你煮的面。上学怎么系鞋带，吃饭怎么用筷，挂在脖颈上的钥匙，还有涂满画画的笔袋，这些你都经历过，现在又教会了我。你却学不会怎么坐飞机，而我又发了火。你说你学不会快递怎么拿，怎么办理医疗卡，然后怎么看又不知道，走到城市中央的哪。你是否也会在迷路的时候没了办法，哪怕方向不对也不敢给我打个电话。妈妈你教我不能撒谎，你欺骗我是男不完。你教我人要穿得体面，你却穿得寒酸。这说男人要顶天立地，自己赚钱赚的却没断过。每次喜悦的抽风又终结在你我的骂战。我走后我眼泪孤独时常必须要面对，在外面做什么都要花钱，只有家里是免费。我跋涉我翻过浪浪山的那一朵黄花，我只想翻过浪浪山，因为浪浪山上有妈妈。城市的地铁那么多条，哪站才能通到我家？我也不想万千灯火的城楼上只有火气打出火花。爱他就没法工作，工作就没法爱他。我是第一次当儿子，他也是第一次当妈，所以我想发家致富，脱离那贫苦之苦。不想让他夜晚流泪，不想让他头发稀疏。但虽有个现实始终都在忍痛让我出生。我记得当时的你是个小孩，也会倒数起你的钟声。这歌太抒情了，这歌太抒情了。